男人一不小心对着5000万的名画打了一个喷嚏，没想到名画上竟沾满了口水。男人下意识拿出手帕去擦，可擦完后，男人却差点当场去世。名画上赫然出现了一大坨蓝色污渍，男人这才发现兜里的钢笔不知何时漏了墨水。这一下憨豆彻底傻了眼，这怕是把它卖了都赔不起。憨豆急忙锁住展厅的大门，然后小心翼翼取下名画，想要打11脚重新擦拭，结果一用力，竟然将画像和画框直接分离，甚至没控制住，还往画上连踩好几脚。这下算是彻底全搞砸了。无奈憨豆只能给画盖上一层白布，然后将其伪装成桌子偷偷离开展厅。紧接着憨豆钻进一间储藏室，在里面翻箱倒柜，终于找到了一桶油漆稀释剂。憨豆胆战心惊地打湿抹布去擦，不料还真的将蓝色污渍全都给擦干净了。憨豆忍不住感慨，他果真就是一个天才。可就是他这一转身的功夫，刚刚已经恢复如初的名画突然开始冒泡。憨豆再一次被吓得差一点灵魂出窍，他想要赶快阻止颜料的分解，谁知分解后的颜料竟然一擦就掉。憨豆的一番紧急补救，成功让优雅的老妇人变成了优雅的无头女士。事到如今，憨豆只能带着名画重新回到展厅。为了不让别人发现，他还自作聪明地堵住了展厅的大门。结果下一秒，工作人员大卫就从侧门走了进来，而且他一眼就发现墙上的名画不见了踪影。他满脸不可思议地质问憨豆名画的下落。憨豆组织了半天语言，最后还是心虚地抬起画框。Oh, Jesus! Oh, God! Oh, Jesus! God! Oh, Mary, Mother of Jesus! Jesus of Nazareth! 要知道，大卫可是这次名画揭幕的负责人。这一刻，他仿佛预见了自己身败名裂、妻离子散、锒铛入狱的场景。可这时候，他还是不愿意接受事实，提出要再看一眼名画。眼看所有人都在期待着明天揭幕仪式的到来，走投无路的两人只能破罐子破摔，将名画放回到原来的地方。可这晚对大卫来说注定是一个不眠夜，他带着憨豆一起来酒吧买醉，希望喝醉了酒的他能忘掉这一切。果然，喝醉了酒的两人还能高歌一曲。可等到晚上，意识到自己闯祸的憨豆却怎么都睡不着。结果他却从大卫儿子口中得知，他的房间里有那幅名画的海报。憨豆猛然心生一计，他收拾好泻药、胶水、吹风机、鸡蛋等一系列作案工具后，便偷偷前往了存放着名画的艺术馆。他先是假装求救引开保安，然后往保安的水杯里倒了一整瓶的泻药，这剂量哪怕是放倒10头牛都不成问题。然后再打乱调换卫生间的钥匙。果然没一会儿，喝下咖啡的保安就意识到不妙，趁保安离开岗位的时间，憨豆偷偷潜入存放名画的房间。在保安挨个尝试打开卫生间钥匙的过程中，憨豆已经开始实施起狸猫换太子的计划。直到憨豆完成了一系列操作，括约肌已经紧张到极点的保安仍旧没有找到那把能打开卫生间的钥匙。可大卫却对此一无所知。而揭幕仪式已经如期开始举行，所有媒体和名流齐聚艺术馆，想要一睹世界名画的真容。